玻璃贴着欢迎回家海报，东吴大学男生宿舍今天凌晨迎来的却是大批警察和禁训人员。有一位学生可能到顶楼去，晒衣服不小心从顶楼跌落到我们的那个一楼来，因为我们这一栋只有三层楼啊，那可能摔落在那个电箱的附近跟旁边。变电箱旁边一滩血，19岁卢姓男大生这么一摔，右手骨折，全身擦伤，幸好没生命危险。消防说，可能连日下雨，地面湿滑，顶楼积水，男大生才会坠楼。但当时真正情况，只能等到人清醒后再还原。警方东森台北报道。